期第十名李玉刚《长安行》。著名青年艺术家李玉刚亲情演绎《大话西游》20周年揭幕主题曲《长安行》，这首歌曲展现了侠客仗剑天涯、闯荡大话情义江湖的豪情。这侠客是你，是我，又是每一位陪伴大话的玩家。余光融合了中国民族艺术、传统曲艺和歌曲等艺术元素的独特唱腔，唱出了别样的国风韵律，让人尽享回味。豪情一骑扬万丈。